第11课别忘了把空调关了。Lesson 11 Don't forget to turn off the air conditioner. 1. 听力 1. Listening. 第一部分 Part 1. 第1到5题，听对话，选择与对话内容一致的图片。Questions 1 to 5. Choose the right picture for each dialogue you hear. 例如，喂，请问张经理在吗？他正在开会，您半个小时以后再答，好吗？1. 这个花瓶真漂亮，在哪儿买的？我家楼下的商店，我带你去看看。1. 这个花瓶真漂亮，在哪儿买的？我家楼下的商店，我带你去看看。2. 把词典还我吧，我要用一下。好，方便的时候再借我用用。2. 把词典还我吧，我要用一下。好，方便的时候再借我用用。3. 饭菜都做好了，把电脑关了吧，先吃饭。好的，我马上就来。3. 饭菜都做好了，把电脑关了吧，先吃饭。好的，我马上就来。4. 运动会什么时候结束5点左右吧。4. 运动会什么时候结束5点左右吧。5. 服务员，这儿只有一双筷子，请再给我们拿一双。好的，请您等一下，马上来。5. 服务员，这儿只有一双筷子，请再给我们拿一双。好的，请您等一下，马上来。第2部分 Part 2. 第6到10题，听句子，判断对错。Questions 6 to 10. Decide whether the statements are true or false based on the sentences you hear. 例如，为了让自己更健康，他每天都花1个小时去锻炼身体。他希望自己很健康。今天我想早点回家，看了看手表，才5点。过了一会儿再看表，还是5点。我这才发现我的手表不走了。那块手表不是他的。6. 小周，你帮我看一下笔记本电脑吧。昨天我还能看电子邮件，今天突然就打不开了，不知道是怎么回事。他的电脑出了点问题。6. 小周，你帮我看一下笔记本电脑吧。昨天我还能看电子邮件，今天突然就打不开了，不知道是怎么回事。他的电脑出了点问题。7. 教室里人太多了，我们去图书馆学习吧，那儿比较安静。他打算去图书馆学习。
7、教室里人太多了，我们去图书馆学习吧，那儿比较安静。他打算去图书馆学习。8、住在这儿真不错，附近环境很好，离我上班的医院也不远，上下班都不用坐地铁了，骑自行车就可以。他以前骑自行车上班。8、住在这儿真不错，附近环境很好，离我上班的医院也不远，上下班都不用坐地铁了，骑自行车就可以。他以前骑自行车上班。9、什么是快乐？结束一天的工作以后，你和家人一起吃晚饭，说说白天的事情，这不就是快乐吗？跟家人一起吃晚饭很快乐。9、什么是快乐？结束一天的工作以后，你和家人一起吃晚饭，说说白天的事情，这不就是快乐吗？跟家人一起吃晚饭很快乐。10、你把桌子上的杯子给我，我去洗一下。你去楼下买几瓶啤酒吧。啤酒在桌子上。10、你把桌子上的杯子给我，我去洗一下。你去楼下买几瓶啤酒吧。啤酒在桌子上。第3部分， Part 3. 第11到15题，听短对话，选择正确答案。Questions 11 to 15. Listen to the short dialogues and choose the right answers. 例如，小王，帮我开一下门，好吗？谢谢。没问题。您去超市了，买了这么多东西。男的想让小王做什么？11、你看一下地图，这儿附近有眼镜店吗？地铁站旁边有一个，在地铁站的北边。男的在找什么？11、你看一下地图，这儿附近有眼镜店吗？地铁站旁边有一个，在地铁站的北边。男的在找什么？12、妹妹怎么了？病了吗？可能饿了，你把奶瓶给我吧。女的要做什么？12、妹妹怎么了？病了吗？可能饿了，你把奶瓶给我吧。女的要做什么？13、会议结束后，你记得把空调和灯都关了。好的，我知道了，明天见。他们最可能是什么关系？13、会议结束后，你记得把空调和灯都关了。好的，我知道了，明天见。他们最可能是什么关系
14. 我明天出去开会，你能帮我照顾一下小雨吗？行，没问题。我每天都带他去公园玩。男的要做什么？14. 我明天出去开会，你能帮我照顾一下小雨吗？行，没问题。我每天都带他去公园玩。男的要做什么？15. 我的那本历史书呢？你看见了吗？你昨天让我去图书馆把书还了，你忘了？男的是什么意思？15. 我的那本历史书呢？你看见了吗？你昨天让我去图书馆把书还了，你忘了？男的是什么意思第4部分 Part 4. 第16到20题，听长对话，选择正确答案。Questions 16 to 20. Listen to the dialogues and choose the right answers. 例如，晚饭做好了，准备吃饭了。等一会儿，比赛还有3分钟就结束了。快点吧，一起吃，菜冷了就不好吃了。你先吃，我马上就看完了。男的在做什么？16. 空调下面怎么这么多水？我也是刚看见，我已经打电话叫人来看了。问他们什么时候到了吗？他们说今天周日比较忙，下午才能来。男的为什么要打电话？16. 空调下面怎么这么多水？我也是刚看见，我已经打电话叫人来看了。问他们什么时候到了吗？他们说今天周日比较忙，下午才能来。男的为什么要打电话？17. 我要去跑步，你去不去？我已经洗完澡了，不想出去了。要带点什么东西吗？你回来时在楼下超市买斤香蕉和2瓶牛奶吧。女的为什么不去跑步？17. 我要去跑步，你去不去？我已经洗完澡了，不想出去了。要带点什么东西吗？你回来时在楼下超市买斤香蕉和2瓶牛奶吧。女的为什么不去跑步？18. 我的笔记本电脑太旧了，我想换一个。你说买个什么样的好？我用的这个就不错，也不大，带着很方便。贵不贵？有点贵，我去年买的时候9000，听说现在卖8000左右。关于男的电脑，可以知道什么？18. 我的笔记本电脑太旧了，我想换一个。你说买个什么样的好？我用的这个就不错，也不大，带着很方便。
贵不贵？有点贵。我去年买的时候9000，听说现在卖8000左右。关于男的电脑，可以知道什么？19。周先生，我公司突然有事，您能帮我去接一下孩子吗？没问题，我带他来我家吃晚饭。好的，太谢谢你了。我8点左右去接他回来。别客气，你不也总是帮我照顾小狗吗？关于女的，可以知道什么？19。周先生，我公司突然有事，您能帮我去接一下孩子吗？没问题，我带他来我家吃晚饭。好的，太谢谢你了。我8点左右去接他回来。别客气，你不也总是帮我照顾小狗吗？关于女的，可以知道什么？20。妈，我跟同学去打篮球。你明天不是还要考试吗？没关系，我已经复习好了，玩一会儿就回来。好吧，你的电脑关了没有？男的要做什么？20。妈，我跟同学去打篮球。你明天不是还要考试吗？没关系，我已经复习好了，玩一会儿就回来。好吧，你的电脑关了没有？男的要做什么